昨天晚上这个窗户开了一点点。我说为什么这么冷？我真的是醉了。全是飘进来的雪，全是飘进来的雪。看我这个头发湿哒哒的，就是那个雪，刚刚那个雪弄到头发上面，我都不知道，都弄得湿哒哒的。就是这个窗户吸了一点缝，但是也没想到这个雪居然会飘进来。现在我把这个窗户关了。现在离天亮还有两个多小时，明天估计起来就会看到白茫茫的一片。天哪，天哪，这就是昨天晚上我睡觉的停车场。现在是早上8点，你看这车上全是雪，昨天晚上也被这个雪冻醒了。这边就是布达拉宫，看地上的雪好厚啊，这么厚，这么厚的雪，我车上全是雪。